好啦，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同婚转法，也就是同性恋会当来结婚。去年的5月17日，三读通过，台湾将做亚洲第一个同性结婚合法的国家。法案到台湾一周年了，但是台湾的同志也是面临着不少的困境，譬如讲，也是无法度甲外籍人士来结婚。业界有6位天后级的歌手声援跨国同婚，希望会当达到真正的婚姻平权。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。刘静茹、颜依良两大出名歌手，重新翻唱将近30年老歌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，以男同性的经历、跨国恋为主题，定拍音乐片。多盼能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，一生和你相依。音乐片是改编真实的故事，两个相爱的同性情侣，却因为其中一个是外国人，无得在台湾结婚，因为收接入来台湾和海关关切，相爱却是难以相守。这个音乐片一个放上网络一礼拜内都超过200万人次人看过，拍跨国同性恋爱困境，有真侪人看了后拢真有感觉，真感动。本身就是跨国婚姻的艺人，嘛出面赞赏。婚后最日常的幸福，就是每天跟身边的另一半说声早安。但世界上却有许多的同性伴侣，因为受限于法律，无法跟相爱的人守在同一个家。除了 Coco 和刘英吉唱嫁予韩国人的柯如芬，加交过外国男朋友的蔡健雅，拢做伙收听。希望台湾会使开放同性跨国婚姻。在台湾同婚法令通过一周年前，这歌手希望透过因的声音，让人去注意到相爱不应该离这么远。